鹧鸪天，宋·陆游。插脚红尘已是癫，更求平地上青天。新来有个生涯别，买断烟波不用钱。沽酒市采菱船，醉听风雨拥缩眠。三山老子真堪笑，见世迟来四十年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一个人生长在人世间已经是够颠痴了，再去孜孜追求功名富贵，企图飞黄腾达，那就更加颠痴。最近生活道路发生了重大变化，在山阴家乡自己有一条船，可以在湖面自由往来，不用花钱。市中买酒，江上采菱，划船听雨，最后披蓑衣而眠。自己真是可笑，长期糊里糊涂的生活，觉悟时已经迟了四十多年。